攻读圣路加福音。那时候耶稣说，你们有祸了，法利塞人，因为你们连薄荷、芸香和各种香料都献上十分之一，却忽略了公义和天主的爱。这些是你们该做的，虽然其他的也不可疏忽。你们有祸了，法利塞人，你们喜爱会堂里的尊位，在市场上受人致敬。你们有祸了，你们像不明显的坟墓，人们踩上了还不知道。中法学士里有人应声说，老师，你这样说，把我们也侮辱了。但他说，同样，你们这些法学士也有祸了。你们叫人们背着难以负荷的重担，但自己连一根指头也不去碰一下。上主的话。